婉宁。俗物，自私！我自己的东西，想怎么用就怎么用，凭什么听你的？若我当真狠下心，用你的血替婉宁滋补，你还有今日站在我面前脱下血，交出金珠，我还能给你一次和婉宁竞争的机会。别忘了，你能躲，你爹娘和祖母却无处可躲。敢动我家人分毫，天道不容！我的手臂，小杨，我要你为这付出代价！反了！你竟敢勾结妖物，重伤帝君！众天兵听令，将此妖女就地诛杀！我看谁敢伤她！